上个星期呢，我撮合一对年轻人见面啊，两个人呢聊得挺投机的，1个多小时欢声笑语的。结束的时候呢，我就问男生感觉咋样啊？男生说挺好的呀，工作、家庭、长相都符合我的标准。我心想这回稳了吧？转头我就要去问女生了，结果人家说不怎么样。你看到他车上面鸟屎了没？啊，我愣了一下哦，车上有鸟屎不是挺正常吗？上海小区都有说啊。女生就摇摇头说不对，说明他住的老小区没车库，要么就是没买车位。这经济条件我觉得不合适。我就问他了，不合适你刚才聊那么开心干嘛呢？他就笑着说没事呀，当不了结婚对象就当交个朋友呗。等他走了之后，我真的是哭笑不得啊。人家男生是来找对象的，不是来交朋友的。这姑娘啊，800个心眼啊，全用在相亲上了。光凭人家车上有鸟屎，就否定了一个各方面都匹配的人。算了，让他继续干着吧，真的，这样对谁都好。